欢迎继续搭乘凤凰早班车，我们再来关注到以哈战事，目前已经持续了接近5个月。日前，以军队领取救援物资的加沙民众开火的事件，死亡人数已经增加到118人，另外有760人受伤。另一方面，据报以色列已经基本同意加沙停火和释放被扣押人质协议的框架，正在等待哈马斯回复。以军2号发放视频称，他们继续在加沙攻击多处哈马斯的设施和据点，以及迫击炮发射台，并歼灭多名武装分子。哈马斯也发放视频称，他们使用榴弹炮和炸弹炸毁以军的坦克和军车。以军发言人2号证实，以军士兵前一天在加沙南部汉尤尼斯一栋建筑内受到炸弹袭击，造成3人死亡，另有14人受伤。发言人又称，会彻查以军被指对领取救援物资民众开火的事件，强调以军故意袭击粮援车队和平民的指控并非事实。而在加沙南部的拉法，加沙卫生部指一家医院入口旁的帐篷2号遭到以军轰炸，造成多人死伤，死者包括事发时正在医院工作的救护人员和护士。加沙中部的戴尔巴拉赫和贾巴利亚多栋房屋也遭到以军攻击，造成至少17人死亡，当中包括妇女和儿童。民众在瓦砾堆中寻找失踪亲人。消息人士透露，哈马斯代表团2号从卡塔尔前往埃及，有关加沙停火及以巴交换被扣押人员的谈判将于3号在埃及首都开罗重启。据美联社报道，一名美国政府高官表示，以色列基本同意了停火和释放被扣押人员协议的框架，正等待哈马斯做出决定。据悉，停火将为期6个星期。有哈马斯官员表示，如果达成停火协议，哈马斯愿意通过中间人继续与以色列就后续的协议进行谈判。另一方面，美国首次向加沙空投救援物资到加沙西南部，美方表示后续会进行更多空投行动。不过有8人表示，援助不会改变美国对加沙犯下的罪行。واليوم أمريكا هي اللي بدها تشترينا بالمساعدة إحنا بدنا نضل تحت الحرب أحسن ما ترمينا مساعدة أمريكا 凤凰卫视综合报道。据路透社报道，美国副总统哈里斯将于4号在白宫会见到访的以色列战时内阁成员甘茨，推动实现加沙停火。一名白宫官员表示，哈里斯和甘茨的会议议题将涵盖减少巴勒斯坦平民伤亡、确保落实停火、释放被扣押人员以及增加对加沙的援助等。哈里斯将会向甘茨表达他对加沙民众的担忧，但也会认同以色列面对哈马斯的持续威胁有权自卫。据称，两人还将讨论以哈冲突结束之后巴勒斯坦权力机构领导重建加沙的计划。甘茨表示，他在访美期间将与哈里斯、美国国家安全顾问沙利文以及美国国会共和民主两党的议员会面。以色列驻华盛顿大使馆外2号有大批的示威者聚集，反对以色列在加沙的军事行动，并且敦促拜登政府停止向以色列出售军事武器。示威者高呼口号，呼吁制止以色列对巴勒斯坦人民的侵略，支持巴勒斯坦独立建国。他们认为拜登政府向加沙地带空投食物和人道主义援助治标不治本，拜登政府应该做的是停止向以色列出售军事武器。此外，示威者为日前在此自焚抗议以色列的美国空军布希内尔默哀。据统计，以军在加沙地带已经造成超过3万人死亡，加沙大部分地区都沦为废墟，人道主义灾难日益严重。大批马来西亚人2号在首都吉隆坡举行抗议集会，声援加沙地带的巴勒斯坦人。画面上，数百名抗议者手持巴勒斯坦旗帜，写有敦促加沙停火的海报，以及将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描绘成纳粹头目的照片，走上街头抗议以色列在加沙的军事行动。
马来西亚总理安瓦尔的女儿也来到集会现场，呼吁民众加入反种族灭绝的行动。一些抗议者还表达了他们对以军近日在加沙城袭击平民的看法，谴责这一次袭击是愚蠢且无意义的。据加沙卫生部门统计，目前以军已经在加沙造成了超过38,000人死亡。另一方面，也门政府在2号发表声明说，受暴风雨的影响，上个月被胡塞武装导弹所击中的英国货轮卢比马尔号在也门海岸附近沉没。也门政府称，卢比马尔号在1号夜间沉没，并警告说，这艘货轮载有数万吨化肥，沉没很可能给附近海域带来严重环境灾难。胡塞武装于2月18号用导弹袭击了在亚丁湾行驶的卢比马尔号，导致这艘船的船体严重损坏，船员被迫撤离。那之后，卢比马尔号一直向北漂流了12天，直至被曝沉没。美国中央司令部2月24号发表声明说，卢比马尔号货轮遇袭时载有超过4.1万吨化肥，货轮燃油泄漏在海面上形成约30公里的油带。美联社称，英国海上贸易行动办公室2号下午证实了卢比马尔号沉没的消息，这是胡塞武装自去年11月发起海上袭击以来首艘完全摧毁的船只。凤凰卫视综合报道。好，下一节回来关注我们的两会特别报道，稍后见。欢迎回来。政协第14届全国委员会常务委员会第5次会议2号下午在北京闭幕，中共中央政治局常委、全国政协主席王沪宁主持闭幕会并讲话。王沪宁表示，今年是新中国成立75周年，也是人民政协成立75周年，做好政协工作十分重要，要积极建言资政，为实现全年经济社会发展目标任务汇聚智慧和力量，要做好全国政协14届2次会议各项工作，确保大会圆满成功。闭幕会审议通过了政协第14届全国委员会第2次会议议程草案和日程、政协全国委员会常务委员会工作报告和关于政协14届1次会议以来提案工作情况的报告。有关草案和报告将按程序提请全国政协14届2次会议审议。经表决，会议通过政协第14届全国委员会第2次会议秘书长、副秘书长名单。凤凰卫视综合报道。14届全国人大2次会议将于4号中午12点在人民大会堂新闻发布厅举行新闻发布会，由大会发言人就大会议程和人大工作相关问题回答中外记者提问。另外，全国两会开幕在即，14届全国政协委员、全国工商联副主席齐向东在接受本台专访时指出，当前民营企业普遍面临融资难的问题，金融机构评判企业资质的标准应当更加多元。他也建议银行可以运用人工智能大数据分析企业经营数据，提升服务质效。来自科技界别的全国政协委员齐向东在今年全国两会的提案中指出，当前融资困难仍是民营企业发展面临的突出挑战，特别是创新型中小企业风险大、周期长、资金需求量大，因此金融体系要对这些企业更加包容。他就建议金融机构可以广泛使用大数据 AI 对企业经营数据进行全方面评估，提高金融服务质量和效率，也让更多创新型企业获得融资机会。银行在评判企业好坏的时候，不再以资产为核心，而以创新度为核心。这个时候，银行传统的风控手段是不行的，一定要靠人工智能的技术，然后主动的去发现一些值得信赖的科技创新公司，主动的为他们服务，然后推动创新中国的发展。在生成式人工智能领域，文生视频应用 Sora 出圈，也让 AI 持续迭代引发的安全风险再次受到关注。齐向东就建议，国内应加大探索 AI 加安全的创新应用。从需求侧上来说呢，就政府要推动一些新的应用场景的落地，让这个 AI 加安全联合创新的产品和技术能够快速的落地，形成创新的正向循环。在人才侧上，
应该推动高校和企业形成人才培养的共同体，然后快速的培养复合型人才，来保证这个 AI 能够健康的发展。SOR 2的横空出世在中国互联网和科技圈掀起一阵讨论，影视等相关行业人士也担忧自己可能会失业。对此，齐向东认为 AI 的爆发式增长不会让更多人失业，而是对就业形势做结构性调整，创造更多的就业机会。凤凰卫视周嘉欣、刘健北京报道。香港特区行政长官李家超在四号前赴北京列席五号举行的第十四届全国人民代表大会第二次会议开幕式，行政长官办公室主任叶文娟将会随行。在北京期间，李家超将拜访中央部委，增进交流与合作。他也会见证香港赛马会分别与国家卫生健康委员会和医务卫生局就加强卫生健康人才培训和开展本地传染病预防及应对项目签署合作文件。财经事务及库务局局长许正宇和医务卫生局局长卢宠茂教授将会参与相关行程，而李家超将于三月六号访港。全国两会即将在北京召开，全国政协常委唐英年接受本台专访时预计，今年两会涉港议题将会聚焦如何为香港构建更为安全有效益的营商环境。而他今年将会提出七个提案，涵盖文化、科技、两地融合及金融安全。全国两会即将在北京召开，全国政协常委唐英年接受本台专访时表示，今年是新中国成立75周年，更是十四五规划的关键年。对此，唐英年认为，为经济发展加速将会是会议的主旋律，而国家发展与经济发展从来都是缺一不可。他相信涉港议题将聚焦于如何为香港构建更为安全且有效益的营商环境，实现香港由治及兴的长远发展愿景。首先呢，当然是国家安全啦。我们应该是尽快要履行我们基本法23条的国家安全的一个的法律。要发展经济、改善民生呢，首先是有地方安全和稳定。在经济发展、民生方面的发展，怎么样能够做到经济复苏的更快，消费者更加愿意消费，投资者更加愿意投资。唐英年表示，他今年会提出七个提案，涵盖文化、科技、两地融合及金融安全。我其中一个提案呢，就是怎么样能够强化我们金融和货币的安全，因为我们人民币在国际化呢，越来越这个趋势了。是越来越强，同时呢，我也会提一个具体的一个 QFLP， 这个是解决我们一个卡脖子的一个金融建议。迈入香港的艺术三月，今年首届香港国际文化高峰论坛更是重头戏。身兼西九文化区管理局董事局主席的唐英年特别提及，论坛的概念源自于他2023年的一份政协提案，以文化艺术产业促进香港经济发展。因为这一次呢，我们可以把文化艺术呢提升到一个新的台阶，这个是一个更高的层次。因为在“十四五”啊规划当中呢，中央已经给了我们一个中外文化艺术交流中心这个定位。为了进一步发挥香港故宫文化博物馆的平台，说好中国故事，今年两会唐英年在文化范畴提出两项建议，包括放宽香港展出国家文物的数目、展期及展品等规限，同时期望容许香港成为中国博物馆协会成员，加深两地文化人才的交流，巩固香港作为中外文化艺术交流中心的地位。今年是粤港澳大湾区发展规划纲要推出的5周年，唐英年表示，因为疫情的阻隔，限制了湾区的互联互通发展。他特别建议，要将内地游客的免税物品总价值由96年至今从未变过的5000元人民币提升至30000元人民币，而有关提案已经得到了超过140位香港委员的联名支持。凤凰卫视纪思清、邓亮堂、严静熙在北京报道。
粤港澳大湾区发展规划纲要发布5周年，所提出的6大目标和3个示范区建设取得阶段成效。全国两会召开之际，两大湾区如何在规划衔接、行动协同等方面有更多的突破，受到各界关注。我们一起来看两会前瞻系列报道。经济总量达到13.6万亿元，进入世界500强企业25家。深圳、香港、广州创新集群连续4年位居全球创新指数第二。从土地、劳动力、资本等传统要素投入的经济发展，转变为科技创新驱动。粤港澳大湾区的5年来，增长动力已发生实质性的改变。我们从内部的结构上来看呢，这5年来，值得最为高兴的就是，继传统产业基本稳定的情况下，高科技产业、战略性新兴产业、未来产业等一大批实体经济啊，正在快速的一个增长。不管是他们的增加值的增长，还是从外贸的出口的增长，还是从销售额的增长，方方面面呢，都呈现出与其他产业相比，呈现这个火车头的这样的一个作用。在经济高质量发展的同时，高水平的对外开放也在区域平台的打造上有了较大突破。香港中华总商会会长蔡冠生表示，香港科技创新的上游以及现代服务体系的优势，仍然需要通过前海、河套等平台继续扩大。咁喺呢個研發方面，我哋都有我哋嘅強項啦。咁所以呢個咧就除咗科技嘅融合之外咧，金融嘅融合、現代服務業嘅融合。咁我哋好希望咧，就我哋香港嘅企業家能夠咧揸住大灣區發展嘅機遇。咁大灣區嘅企業家亦都要同香港結合喎。我哋除咗大灣區嘅發展，亦都有一帶一路。一帶一路亦都係香港嘅強項，所以我覺得咧強強結合咧係我哋發展嘅方向。不過學者也表示，在促進人才、資本、信息和技術的跨境流動上，還需要看到更多立竿見影的政策效應。软联通如何在行动协同上进一步发力，是大湾区下一阶段发展的关键。我们可以举一个现实的例子，下一个阶段科技创新一定会成为深港之间高速发展的一个领域，而深港之间的科技创新如何让高能级的人才便利化的一个通关，能不能实现一个无感化的一个通关，那么这可以释放出巨大的生产力。与此同时，深港之间能不能率先对整个货物贸易的监管从现在的物理为网型向电子为网型的一个转换，如果能够实现，很显然这种效率也会有极大的一个提升，而这种提升都会体现在 GDP 的一个增长上面。按照一点两地的新定位，有建议就是打破行政的边界限制，加强原始创新，通过发展飞地经济来缩短差距，是新时期粤港澳大湾区对照世界一流湾区，三地政府都要共同面对的课题。凤凰卫视陈维熙、童虎、吴之成深圳报道。下一节关注更多的时事要闻，我们稍后见。继续来关注到，中国政府欧亚事务特别代表李辉2号下午抵达俄罗斯首都莫斯科，就推动政治解决乌克兰危机开启第二轮穿梭外交。李辉与俄罗斯外交部副部长加卢金就乌克兰危机交换了意见。俄外交部指出，基辅和西方对俄罗斯提出的最后通牒式的要求及与其有关的对话模式，只会损害和解的前景，不能作为和解的基础。双方认为，没有俄罗斯的参与和不考虑俄罗斯的安全利益，就不能讨论政治外交解决问题。中方早前表示，中方的目标是为止战凝聚共识，为和谈铺路搭桥，旨在凝聚各方共识，为推动政治解决乌克兰危机贡献中国智慧。而李辉也将会到访欧盟总部、波兰、乌克兰、德国和法国。
俄乌战事方面，俄罗斯国防部在二号发布战报指，俄方当天在赫尔松、顿涅茨克等多个方向占据更有利战线，击退乌军多次进攻。同一天，圣彼得堡有民宅怀疑遭到了乌军无人机的袭击，所幸没有人员伤亡，有大约100名的居民被疏散。而乌克兰南部港口城市敖德萨遭到了俄军无人机袭击，造成最少5人死亡、多人受伤及失联，当局正在进行搜救。此外，加拿大方面宣布与7国集团共同对俄罗斯钻石采取进一步的进口限制措施。俄罗斯圣彼得堡市当地时间2号早上约7点遭到无人机袭击，一栋民宅严重受损。有居民表示，突然听到一声巨响，之后很多东西都着火。现场可以见到，除了有外墙被炸出一个大洞，许多阳台及窗户都被炸毁，地面上布满杂物。当地官员指，受影响的居民已经疏散，袭击没有造成人员死亡。乌克兰南部港口城市敖德萨二号也遭到无人机袭击。乌克兰官员表示，空军已经击落俄军17架无人机当中的14架，但其中1架击中了敖德萨一栋居民楼，继而发生爆炸，18个住宅单位被毁，造成10多人死伤，目前仍有数人失踪，当局正在搜救。这起爆炸还导致附近至少10栋居民楼失去暖气。另外，针对美国防长奥斯汀日前表示，相信如果乌克兰战败，北约可能会与俄罗斯开战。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一号回应称，俄罗斯没有计划攻击北约国家。不过，奥斯汀的言论倒是证明美国有攻击俄罗斯的计划。此外，加拿大外长乔利一号宣布，加方与7国集团合作伙伴共同对俄罗斯钻石采取进一步进口限制措施。新的限制措施主要针对间接进口重量为1克拉及以上的俄罗斯钻石。加拿大官方资料显示，俄罗斯是世界上最大的毛坯钻石生产国。2022年，俄罗斯钻石及钻石产品出口总额超过52亿加元，折合约38亿美元。凤凰卫视综合报道。俄罗斯媒体日前曝光德国空军内部讨论如何攻击克里米亚大桥的谈话录音。德国国防部承认讨论内容外泄，总理舒尔茨强调将会尽快澄清事件，并重申欧洲不会派兵到乌克兰，不希望北约和俄罗斯开战。今天俄罗斯电台公开的一段录音，录音中涉及德国军官讨论德国金牛座巡航导弹摧毁克里米亚大桥的可行性。I came to the conclusion that there are 2 interesting targets, the bridge in the east and the ammunition depots above. The bridge in the east is hard to reach, it's a rather small target, but the Taurus can do it. The ammunition depots can also be hit. 这名军官还提及能否用1个月的时间训练乌克兰人参与这项行动。What would a Taurus attack on the bridge look like? From an operational perspective, I can't estimate how quickly the Ukrainians will be able to learn how to plan such an action, and how quickly integration will occur. But since we are talking about the bridge and military bases, I understand they want to get them as soon as possible. 德国国防部发言人表示，估计这段空军内部对话内容遭到截取。德国总理舒瓦茨在外访时表示，事件非常严重，将尽快澄清，并强调不希望北约与俄罗斯开战。Everyone at our meeting on Monday in Paris clearly reaffirmed that NATO and none of our countries will become a party of this war. We will not send European soldiers to Ukraine. 俄罗斯外交部敦促德方就谈话内容作出解释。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表示，这段录音令北约颜面尽失，又指出从德国试图掩饰或隐瞒来看，推测德国方面完全清楚他们在讨论直接参与俄乌冲突的问题。凤凰卫视综合报道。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二号表示，如果俄罗斯在西方的冻结资产被没收，俄方将会采取对等行动。此外，针对瑞典和芬兰加入北约，俄罗斯决定在莫斯科和圣彼得堡建新的军区作为应对。拉夫罗夫当天表示，俄罗斯将会在莫斯科和圣彼得堡地区部署更多武器，以应对芬兰和瑞典加入北约之后可能出现的威胁。对于近日有西方国家领导人称将更大胆地没收俄在外资产，拉夫罗夫回应说，一旦发生，俄方将会采取对等行动，但会根据不同外企情况采取不同的措施。
而对于北约进行军事接触的可能性，拉夫罗夫则指出，西方仍然不想改变其在战场上对俄罗斯造成战略失败的路线，俄方理解这一点。此前克里姆林宫警告称，如果北约向乌克兰直接派遣作战部队，北约和俄罗斯之间的直接冲突将不可避免。俄乌战争进入第三年，乌方称有至少20000儿童被俄罗斯强行带走，而有解救被俄带走儿童的乌克兰组织表示，实际非自愿被俄方带走的孩童人数可能会更多，其中0到3岁的年幼孩子很难再被找到。10岁的尼基塔有残疾，原本在赫尔松和父亲生活，在被俄罗斯占领期间，他从特区学校被强行带往俄罗斯。尼基塔的祖母波琳娜到克里米亚等地寻找孩子76天，最终在一个名叫拯救乌克兰组织的帮助下才成功。他表示俄方曾要求他拿俄罗斯护照，否则不归还孩子。拯救乌克兰组织从战争开始共转移了10万妇女和儿童，并从俄罗斯和被占领地区救回245名儿童，其中65名是孤儿。俄罗斯曾表示，自全面入侵以来，在俄登记了超过70万名乌克兰儿童。负责人相信，这当中很多是非自愿被带走，有些年幼的很难再找到。Many of them have been kidnapped and brainwashed, and they've hidden on different Russian territories. Very often, it's far away on the east. It's thousands of kilometers.And they have no relatives, they have no any connection, any ways how to connect, even they don't know where their parents, because many of these parents were killed. We don't know how many Ukrainian children have been brainwashed, and Russia will use them to fight with any country in future.负责人表示，他们为解救回来的孩子和家长提供住宿、法律支持和社会心理支持。在康复计划结束后，还将帮助这些儿童和家人融入乌克兰各地的社区。这个机构把一些被解救回来的儿童和家人暂时安置在这栋公寓里。他们表示，每天还会接到300多通电话寻求援助。目前还在俄罗斯境内的乌克兰儿童估计有数10万人。凤凰卫视特派记者刘贝，乌克兰基辅报道。自2014年以来，顿涅茨克市炮声不断，在这个城市活跃着上100名顿巴斯艺术家协会会员，而这些艺术家都以战争为题材进行创作，以工作室名义对外展览和展示。周六，俄罗斯联邦文化部授予顿巴斯艺术家协会以普希金命名的画室“英雄工作室”的称号。3月2号，顿涅茨克艺术家协会主席亚历山大·尤里所领衔的顿巴斯艺术工作室被俄罗斯联邦文化部授予了英雄工作室的称号。我们穿过炮声隆隆作响的顿涅茨克市中心，来到了位于市中心地下室的顿巴斯艺术的工作室。Я вас рад приветствовать в галерее художников и мастеров бульвара Пушкина.Нынче мы здесь находимся и в связи с военными действиями на улице не выставляемся. Все находится здесь. Это тут и я нахожусь со своей мастерской, и, в общем-то, весь коллектив. Коллектив большой, больше 100 человек у нас, поэтому много работ различных и все такое. И, конечно, на тематику СВО есть, и портреты пишем, и сюжеты, и натюрморты. В общем, очень большой выбор.顿巴斯民众的眼里，特别是我们可以看到亚历山大·尤里他的作品都是充满着这种军事的题材，同时呢，艺术家们也将自己的这种注意力也关注到，特别是在顿巴斯战争中，包括对顿涅茨克炮击中的这种民众受苦受难、流离失所，以及亲人们
死亡的这种亲情，包括艺术家们，都在用自己全部的精力创作出这种贴近生活的作品。那么以上呢，就是凤凰卫视卢宇光、伊万·阿拉曼·弗拉特在顿涅茨克市的报道。视线转到美国，美国前总统特朗普2号分别赢得密歇根州的共和党党团会议以及密苏里州的共和党初选的胜利。根据美国媒体的推算，特朗普在上个月27号赢得密歇根州的共和党初选之后，在2号再赢得密歇根州的共和党党团会议胜利。据报，特朗普在密歇根州赢得全部13个选区的支持。在出席党团会议的接近1600人当中，特朗普的得票率高达98%，大幅领先对手黑利。预计正式确认的初选和党团会议结果会在稍后公布。另外，特朗普2号也赢得了密苏里州的共和党初选的胜利。美国大选在5号将迎来超级星期二，民主共和两党将于10多个州份举行初选。下一节关注财经消息，稍后见。欢迎回来。美国微软全国广播公司在1号发布美国商务部长雷蒙多接受采访的视频，期间雷蒙多渲染中国威胁，声称假如美国路上有300万辆中国车，北京能够让他们同时熄火。相关的言论引发不少网民的嘲讽。雷蒙多在采访中渲染中国威胁，声称中国制造的智能汽车可能每分钟都在收集数百万美国人的数据，之后传回北京，还说如果车辆中的软件被禁用，将导致汽车无法行驶。This is to protect Americans, you know, to protect Americans and our most sensitive data, to protect our kids who are driving on our roads, to protect us from.You know, as I said before, imagine a world where there's three million Chinese vehicles on the road in America, and Beijing could turn them all off at the same time. 主持人提问：这项调查是否为帮拜登争取摇摆州的汽车行业选票，以及伪装成国家安全的贸易制裁和保护主义？雷蒙多接连否认，强调完全是为了国家安全。No, I look. The president may decide that he also is interested in.Tariffs on Chinese electric vehicles for the reasons you say, because he is deadly serious about leveling the playing field to protect American workers. This isn't that. This is national security protecting Americans. 对于雷蒙多的言论，不少网友留言表示难以信服，认为是偏执狂的行为。还有网友指出，美国政府指责中国所做的，可能正是自己的所作所为。中国外交部日前也敦促美方尊重市场经济规律和公平竞争原则，停止泛化国家安全概念，停止歧视打压中国企业，切实维护开放、公平、非歧视的营商环境。凤凰卫视综合报道。泰国总理赛塔日前接受中国媒体采访时表示，泰国政府将着力提升服务效率，为中国游客营造安全便利的旅游环境。他还表示，泰国一直视中国为老大哥，希望与中国拓展合作领域，吸引更多中国企业赴台投资。赛塔在采访中表示，随着泰中互免签证，泰国政府将着力提升服务效率，为中国游客营造安全便利的旅游环境。Some of the facts that the government must not forget is to ensure that Chinese tourism are well protected. Mm-hmm. Okay, whether in terms of the first step that they set foot on Thailand, immigration. Mm-hmm. Okay, KPI is that the immigration officer need to make sure there is no more than 30 minutes.泰国旅游和体育部最新数据显示，中国重新成为泰国第一大客源国。今年1月1号至2月25号，共有超过111万中国大陆游客赴泰国旅游。此外，两国的贸易往来也日益紧密。2023年，中泰双边贸易额已超过1260亿美元。赛塔在采访中表示，泰国一直视中国为老大哥，希望与中方继续拓展合作领域，吸引更多中国企业赴泰投资。We look up to China.As a bigger brother, as a big brother to Thai, we want Thailand to be the hub, manufacturing hub for all the Chinese goods. Whatever they have, if the thing that we can offer them,
please look at Thailand as one of the destination. We want to make sure that all the expatriates that come and work for Chinese firm here feel at home. And I know they feel at home here. 凤凰卫视综合报道。中国和新加坡、泰国已经陆续实现签证互免，中国和东南亚国家之间的旅游产品也更加多样化，其中邮轮加自由行的旅游模式不断普及。有东南亚邮轮负责人表示，签证互免显著吸引了更多中国游客来体验东南亚航线。中国和新加坡、泰国等国家互免签证的举措，吸引不少中国游客将东南亚作为出行首选目的地，而东南亚航线的邮轮旅行也成为更多中国游客出行的选项。有东南亚邮轮负责人指出，邮轮加自由行的旅游模式在现阶段广受欢迎，吸引不少年轻人加入。以征服度来说，我相信这征服度最少呢都会在一倍以上吧。我觉得这是在一倍以上。他们其实到来至此之后呢，他们正是能够做一些自由行啊，自由行之后就上我们邮轮啦、所以也扩大了，就是说年龄的这个限制，不只说属于退休人士，他限制是很多年轻人都很喜欢到新加坡和马来西亚上我们的这个邮轮。有邮轮上的表演者指，留意到邮轮剧场里中国观众的比例显著提升，因此在节目中融合了中国观众感兴趣的多重元素。We do all together one mix, and we were very beautiful shows, and everyone is come here, especially Chinese people, and do with us this amazing experience. 吴明发表示，中国和东南亚国家文化多元，编排邮轮活动时会考虑不同年龄层的旅游习惯以及节假日的流行趋势，还会把落地自由行的当地色彩带上邮轮。此外，有新加坡邮轮的船长预计，中国乃至亚洲邮轮市场的发展将会有明显增长。Pre-COVID, China was the second biggest market in cruising, and it was only increasing. And what we see now, starting now, I would say from this season and onwards, now the Asian market really started, and I think it will just grow. These many ships that we have in Asia now, I don't think we have had that before.During the winter season. 他补充，会考虑部署更多中国景点的邮轮航线。凤凰卫视张友仁，新加坡报道。日本众议院在二号通过2024年度预算案，其中防卫费达7.9万亿日元，约合526亿美元，创下历史新高。新预算案之后将送交参议院审议。根据预算案，日本2024财年一般公共预算支出总额为112.5万亿日元，约合7.5万亿美元，仅次于2023财年，创下历史第二高规模。其中防卫费预算达7.9万亿日元，较去年上涨1.1万亿日元，再创历史新高。与此同时，用于偿还国债的相关预算费用为27万亿日元。媒体报道认为，2024财年税收收入预计为69.6万亿日元，财政来源不足部分将发行35.4万亿日元国债来填补，而财政来源的1/3以上将依赖国债，财政状况依然严峻。劳动力短缺是困扰和限制德国经济发展的一个重要因素，因此吸引更多的劳动力、简化非欧盟人才入境的手续和减少相关限制是德国政府工作的一个重点。为吸引更多劳动力来到德国，德国政府出台了各种措施和法规，并修改了移民法，各项规定从去年底开始逐步生效。从2024年3月1日起，国际技术人才入境德国也将变得更加容易。此次德国新出台的规定，主要是简化了对于来自其他国家的专业人才的资格认证，从而使来自非欧盟国家的专业人才能够尽快地被德国公司和组织所聘用，尤其是在德国劳动力短缺严重的信息技术行业。Many different groups of professions actually already benefit from the modernized Skilled Immigration Act.But with these new measures, a larger number of professionals with practical experience can more easily access the labor market in Germany. So, for instance, IT specialists, they do not even need a professional qualification if they can show
relevant practical experience of 2 years within the last 5 years. 德国在2023年11月时就已经开始实施欧盟蓝卡的相关便利措施，比如降低了申请人的薪资标准，扩大了符合申请标准的职业种类范围等。Last November, Germany expanded the scope for this EU blue card. The salary levels were lowered, and the number of the so-called bottleneck professions were increased. So as a result, a larger group of professionals now qualify for this EU blue card. Another important change is that all skilled employees now are allowed to perform skilled work in any non-regulated sector, not only in the one which they were trained for. 从今年6月份起，德国将会推出机会卡，进一步放宽部分针对海外专业人才入境德国工作的限制，让更多来自非欧盟国家的技术工人能够在德国寻找工作。凤凰卫视孙坚，德国柏林报道。再来关注214大陆渔船被撞事件之后，台湾海巡署和大陆方面协商还没有结论，而网上流传民众在金门水域拍到大陆海警舰艇逼近台湾海巡艇的情况。这条视频据报是在2月28号于金门岸边拍摄，现场能见度低，画面可以看到台湾海巡艇在风浪中与两边队共4艘的大陆海警舰艇并行的画面。台湾海巡艇紧跟着大陆海警舰艇，双方距离十分靠近，期间大陆海警舰艇两个编队更是交叉而过。拍摄者称，大陆的两个海警编队各从东西两方出发，并且在金门南海岸中间交汇。在上个月25号，福建海警组织舰艇编队在金门附近海域展开执法巡查，巡查期间海警舰艇采取编队航行、识别查证、警戒护渔、喊话警告等措施，加强重点海域执法巡查，以维护海域作业秩序和渔民生命财产安全。台湾立法院公务员陷入贪腐争议，立法院长韩国瑜日前在院务会议上对所有科级以上公务员撂下狠话，希望相关官员皮绷紧，要洁身自爱。可以看出我的眼睛非常疲倦，因为我们今天开了一整天的院会，开会的过程之中难免会有一些激烈的火花，所以这个肾上素啊都不停的激发。韩国瑜一号出席活动时表示，开了一整天院会，自己肾上腺素被激发，事情缘由或为立法院公务员疑似陷入捞油水争议。据悉，立法院中兴大楼的电梯时常发生故障，在2021年规划500万台币预算升级，但一直到2023年还没验收通过。立法院每年在编预算更新，中间是否有暗箱操作，引发外界关注。以及最初新科蓝委办公室的装修工作，立法院推荐的3家装修商开出71万台币报价，也遭受外界批评。韩国瑜接掌立院便打击贪腐，他10天内2度警告，希望新一届立法院新气象，勉励公务员应洁身自爱，不希望有些传言是真。凤凰卫视综合报道。据中国载人航天工程办公室消息，神舟17号航天员乘组在2号下午1点32分完成全部约8小时的出舱任务，出舱活动取得圆满成功。2号早上5点40分，江心林打开问天气闸舱出舱舱门，随后江心林登上机械臂，汤洪波在舱壁自主转移，配合江心林舱外作业。唐胜杰在核心舱内操控机械臂进行支持。这次出舱活动重点完成了天河核心舱太阳翼维修工作，消除了前期因太空微小颗粒撞击产生的影响。经评估分析，太阳翼发电性能状态正常，这是中国航天员首次完成在轨航天器舱外设施的维修任务。上午10点10分，太阳翼修复工作圆满完成。太阳翼修复工作完成，太阳翼发电正常。接下来，航天员按计划继续实施舱外巡检作业任务。下午1点32分，汤洪波、江心林安全返回问天实验舱，出舱活动取得圆满成功。按计划，神舟17号载人飞行任务期间还将开展大量空间科学实验与技术试验。凤凰卫视综合报道。
法国巴黎动物园在二号迎来一头3岁的小犀牛，这是巴黎动物园负责照顾的首头雌性白犀牛。园区工作人员期待它能为这个近危物种带来繁衍的希望。这一头重1.4吨的白犀牛名叫多拉，于二号早上从牛津动物园来到巴黎动物园，园内还有另外两头同龄同种的雄犀牛。巴黎园方表示，多拉的到来是动物园保护白犀牛努力的一部分，接下来多拉将会独处一段时间以适应新的环境。由于受到非法偷猎的威胁，白犀牛数量正在不断减少，目前人们正在努力通过人工干预来拯救这些憨态可掬的大型动物。最后一起来看今天的娱乐快递。第17届亚洲电影大奖宣布，韩国女星李英爱获颁卓越亚洲电影人大奖，凭借着大长今一句，让李英爱的知名度跃升到国际。颁奖典礼将于3月10号在西九文化区戏曲中心大剧院举办。李英爱已率先为大会拍下得奖感受，向大家送上问候。많은감사하다는말씀을이자리에빌어서인사를드리고싶고그런마지막제발음도같이섞어서한번얘기드리고싶습니다여러분용기가주시고다시좋은자리에서같이만날수있는그런기회를만들어보고싶습니다힘내세요 已故赌王三房千金何超云35岁生日，分享庆祝生日美照，当然少不了妹妹何超莲为她庆祝。姐妹俩大晒居家打扮，妹妹更送上香吻。另外，何超云更身穿露肩低胸贴身迷你裙，大秀诱人身材，性感迷人。又在电车站打卡，大晒美腿。不过今年就没有见到未婚夫出现合照，网友笑称是否因此才放胆性感示人。凤凰卫视综合报道。好，感谢您搭乘今天的凤凰早班车，祝您一天好心情。